嗨，大家，欢迎来到慕容的世界 Lonely Planet。 现在我们来到台湾最南边的灯塔鹅銮鼻灯塔啦。鹅銮鼻灯塔是清代光绪七年开工建的，它是世界上少有的武装灯塔哦。西元1895年时，清廷撤台时炸毁灯塔，之后日本人拨款重建，二战末期又遭盟机炸毁，到台湾光复时三度整建，目前是垦丁国家公园的史迹保存区，也是台湾地区光力最强的灯塔，有东亚之光的美誉。那我们现在就进去看看吧。这边有一个看台湾关键碑，它就在清代的时候，同治元年，台湾海关在南北一共开放四个口岸，有四个海关。好，然后在南方的这个就是鹅銮鼻灯塔，这边也是台湾最南端的界碑，台湾关界。鼻灯塔这边还有步道，可以到这个看海的平台，很漂亮。那因为这边就是巴士海峡嘛，菲律宾很近哦。过了这个巴士海峡，再过去就是菲律宾最北边的巴丹群岛，还有吕宋岛啦。那现在就跟菲律宾的朋友问候一下 ，Cómo está, Mabuti, Magandang hapon, Balang。你好，很好，午安，再见。那希望有机会再回到菲律宾。拍个 Philippines Vlog 系列啦。接下来我们的行程呢，就是我们到了社顶自然公园，我们要进行一场生态夜游。哎，对，对对对、大姐怎么称呼您呢？我姓王，王月英，王月英大姐。好，待会是您跟那位大哥一起帮我们导览。哎、那个，对，是今天是做我的助理，他也是一个解说员，也是我们社顶部落的理事长。理事长，吴大哥跟王大姐，对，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就进行一场很有教育意义的生态夜游啦。首先，我们必须先换双雨鞋。我的大腿比我的脚还大。换好了，看现在的装备：斗笠、配雨靴、雨鞋。然后再来一个木杖。我们准备去夜游啦。耶 ，Go！ 站。哦，好，来这边可以看到他的头，看不到他的头哈。好小只哦，看到了吗？对，他的头呢藏在翅膀里面，所以呢，他是乌头翁，我说他是乌头鸟。乌头鸟。对，因为他晚上就是这样。乌头翁呢是凤港以南到台东这个地方才会有的，也是我们台湾特有种哦。中北部的话都是白头翁，这个是大头蛇在吃乌头翁，它的嘴在这个地方。各位朋友，蟾蜍尿尿，注意看哦，它的脚趾甲是黑色的哦。那这个是有毒的，可是这也是一个益虫，它有毒的是它的背，不是它背线有两条线，那这两条线，这两条线哈、早期是做强心剂用的哦。它很温馨啊，好哦。这个就叫黑什么蟾蜍？黑框。黑框哦，黑框蟾蜍。哦，这个是、这个是黑眉锦蛇，也是保育类的蛇，它是吃那个五色鸟的雏鸟。
就在这里拍到的，这都是食物链呐、啊，然后我们也不能赶它走啊，对不对？哎，它要吃它，它这一定是它的，就是吃这个五色鸟，这么漂亮的鸟把它吃掉。五色鸟也是我们台湾特有的哦，台湾特有的五色鸟，特有种，哦，这个叫班卡拉，班卡拉，这是我们恒春特有种。注意看，嘿，这个这里，嘿，这个叫班卡拉，这有一个瓜牛，注意看哦，它的壳呢，一般的瓜牛是它的开口处呢是在右边，它是在左边，有没有看到？嘿，你看它是左旋的，嘿，一般瓜牛大部分都是在右边的，那是它是在左边，那也是我们恒春的特有种，特有种，班卡拉，你看我们今天看的都是特有种，恒春特有种，恒春限定。这里有潘木蜥，斯文豪是潘木蜥。在睡觉。好，我们来到小裂谷了，这里是海底隆起的珊瑚礁。早年很窄，现在是越来越宽。哦。以前很窄，后来慢慢变。所以呢，眼睛那个有人称它是霍德蛙，因为它的背很宽。那它的名字呢叫拉都西是刺蛙。那我们刚开始写的时候，这个名字真的很难记，很可爱啊，拉广物色西瓜，拉肚子吃西瓜，拉牙，蟑螂克星，专吃蟑螂，拉牙，这边，又有了，黑框蟾蜍，黑框蟾蜍，各位朋友又看见了，黑框蟾蜍。超级剧毒的台湾长尾猪，台湾长尾猪，黑檀木。对，我们这里呢，我们这里有一座那个140公顷，里面都是种这个黑檀木。啊，这也是早期日本人来的时候，日本人很喜欢，他们很喜欢这个做筷子啊，做拐杖啦，啊，做木剑啦，这个价值就在这中间，这至少要30年以上才有这一点点哈。那这个越摸越光滑，不用油漆，这个是比水重，放在水里是沉下去的。对，这个果实。各位朋友，毛氏 again 黑檀木的果实对男生对女生都很好的哦。大白斑蝶的蛹，黄金蛹，那已经金黄色的飞走了。里面有灵芝。那这一种跟这一种有什么差？这已经木质化了，这一种还在成长。这旁边还白白的，就是在成长。那这个是在这已经木质化，就成型了。正在交配的蛱蝶，我们真的很幸运哦，看到这个交配的画面，蛱蝶。就是因为它的翅膀啊，就是二级保育类动物。二级保育。台湾目前最大的凤蝶，黄赏凤蝶。黄赏凤蝶 again， 又一只，太幸运了。给大家看一下超爆大竹节虫，要找到很简单，你看到叶子有被吃掉的，很可能就有它、哦。不过它保护色，要找仔细一点才看得到。这里有荧光蕈，因为刚刚黑黑的。拍不到，但是我们肉眼可以看到，它发那种淡绿色的光，就当地居民有俗称鬼火。那真的我拍不到，我只能以现在有灯光给大家看一下，大家自己来看吧。这个荧光蕈非常漂亮，很有宫崎骏电影的感觉。好，各位朋友，我们刚刚社顶公园的生态夜游结束啦，谢谢王老师。好，这边还有三本源可以喝哦，谢谢王老师，谢谢吴大哥，谢谢社顶旅游中心，社顶好好玩。如果你想参加社顶公园的生态之旅，不管是白天的行程还是晚上的，都可以打这个预约专线报名哦，0888862720或0972427899。好，或者是到他们的网站去询问社顶公园生态旅游，赞。最后我们找到了野生的梅花鹿，不过在很远的地方拍是拍不太到，来社顶公园自己来看吧。